奖典礼八日晚间盛大举行，主持人请来 SJ Lite 和 Easy Lia 这组 K-pop 前后浪的相遇互动也是很可爱了。네감사합니다오른쪽으로내려가시겠습니다어왜혼자혼자네중앙봐주세요네중앙네중앙한번봐주세요봐주세요네마지막네감사합니다오른편으로내려가시면됩니다你pick哪一组啊？